来，我带各位去看个妹子啊！不，我们是去附近绕绕，不是看妹子。我们认真一点，我们拍点古迹好不好？大乐那一集吃到的烧烤长得基本上是一模一样 ，sexy。你晚上就抱着它这样，你有，太棒了吧！这个饭店有多便宜？我订的时候只有700多块台币而已，一个晚上。越南有很多这种奶，这是猪奶，猪的乳房。哇！可以啦。Talk。Hello， 我是 KZ， 欢迎回到我频道。今天这一集我们来到芽庄啦，芽庄呢，曾经是中国人还有台湾人最爱来的越南城市。原因是因为它有绵长的海岸线，它的海岸线非常的漂亮，尤其是夜景，而且它这边发展的也相对的比其他海岸城市好，当然是没有岘港好啦，因为岘港毕竟是越南3大城嘛。那这边其实我觉得也不输岘港，环境整个都蛮优美的哦。体验活动有很多的水上活动啊，跳岛的行程啊，然后还有一些古迹的参与啊，然后当然还有一些海鲜料理。但是其实这里最好吃的不是海鲜，海鲜可以去看我们上一集美奈。哦，那这一集呢，我们会去看一些在地的食物啊，还有一些可以有什么好玩的。那我们就带大家去看看，走喽，哟！哇，这个景太棒了吧！哇，太可怕了！这个饭店有多便宜？我订的时候只有700多块台币而已，一个晚上。结果它的 view 竟然这么的棒，太不可思议了！芽庄呢，靠山又靠海，一眼望去，这边你大概是最高的了啦，没有人比你高了。这个看过去，你看这边就是海，然后下面一个无边际的游泳池，太棒了！这边 perfect。便宜又实惠，小个懂啊！哇，这个景真的是海天一线诶，只差那几个建筑物就完美了。好了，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 room tour。这个房间便宜，非常便宜，有可能现在疫情的时间没有什么人住，那我们来简单拖一下这个酒店。我们这一层楼是在39层楼，所以非常的高。那边有一个他们越南的空军基地哦，我觉得蛮大的哦，就直接在市区盖一个飞机场。它有2张床的跟1张大床。也可以加床坐3人，像这样。接下来 mini bar 的部分，它附的水有点小瓶，这根本就是叫你自己出去外面喝啊，自己要去买水的。这个觉得3个人的话喝不够。我在洗澡你怎么可以偷开？我跟你讲，这里的设计我觉得有点奇怪。就是说，照理来讲，这个帘子应该是要坐在里面的啊，不然如果我这边洗澡的话，外面那个人开起来，是不是很有情调啊？也不爱。这里有一个浴袍，这个浴袍非常的海边啊，穿上去就有一种来到芽庄海边的感觉。但我是比较喜欢越南小姐姐穿这种，最好是里面都不要穿啊，然后就这样有没有可以透光哦 ，sexy。你晚上就抱着它这样。你有，其实整体的环境我觉得还不错，以这个价位来讲，非常值得，非常划算，而且这个价位是有附早餐，这一点很重要。早餐，晚餐时间，我们现在来吃烧烤，因为不知道吃什么，然后刚刚问了饭店的人有什么推荐，他推荐这一间叫做玩农打郎，就是大乐烧烤。跑到芽庄来吃大乐烧烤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。这个有点像我们之前在大乐那一集吃到的烧烤，长得基本上是一模一样。然后我们这次叫一些比较基础的肉啦，然后做一些越南的调味。现在来了一盘，应该是章鱼吧，但是比较小只。我们开吃，开烤。它这里还有放一台鼓风机，这台小小的鼓风机它可以就是吹炭，然后让它火大一点，但我觉得帮助不大。吃个肉，一般，不过调味是好的。这个绿色的酱又来了。
越南真的很爱这个绿色的蘸酱，再蘸一口，蘸这个非常的 fresh 哦。哦，蘸这个酱酸酸甜甜辣辣，好爽，好吃。吃奶肉，越南有很多这种奶，这是猪奶，猪的乳房，还有羊乳房，推荐各位来越南可以吃一下。哦，这个很甜，而且口感是脆的，超棒，真的要吃。服务生帮我们代烤牛排，直接帮我们做好一盘切好，很爽哎！拿到你面前，你直接把它夹满一匙，沾这个韩国酱，直接一口塞。再吃个小黄瓜。我要吃炒，太离谱了啊，一个人吃一碗炒饭。Gì gần quá vậy? Ngon. Ngon hả? Thịnh hào. Ngon thiệt không? Ngon. Chị Hào. Xin chào chị Hào. 我现在在给你拍啊。Wow. 对啦。Trời ơi, đi hơi treo lên. Talk。啊，吃太饱了，要来海边走走。芽庄的海非常的 chill， 非常的漂亮。它那边有一些酒吧，或者说一些景观餐厅，你可以坐在那边聊天。那我现在就是随便找一个路边就停。有一个好处是说，像台湾的海边，我觉得没有做的那么好，像他们就是怎么讲，随便都做啦。我觉得这个环境非常舒适。那我觉得芽庄是个非常适合度假的地方，欢迎各位来越南的海边走走。现在凌晨12点，我们来吃甜点，不是吃宵夜。这里蛮有名的一个布丁，那就是一个叫 Ban Phang 的东西，然后我们就是来这边吃，然后这个小店，我们准备跟大家一起吃 Ban Phang。这边有一个菜单，各位看不懂我帮你们翻译一下，这个是 Phang，它就是所谓的布丁，比较鸡蛋布丁吧，吃起来比较绵密，2个是1份，然后这边还有 yogurt。这边如果有興趣的人可以自己來點。東西來了，看一下長怎樣。Tao sửa 3 lần rồi, Nam nó chưa sửa nữa. Vậy mà tao cũng không đi. 來了，布丁來了哦。它的布丁是一個咖啡口味的布丁，咖啡汁很濃的越南黑咖啡，再加上這個越南的煉乳，就是這個煉乳的甜，中和這個咖啡的。越南黑咖啡的苦澀，它顯得不會那麼的苦啊，就是反正綜合起來，剛好煉乳黑咖啡的苦綜合掉煉乳的甜，煉乳的甜可以綜合掉黑咖啡的苦，有點長，繞口。好，我們來吃一口，非常的綿密，非常的滑，很棒。然後再來這邊有一盤冰，反正就一勺直接進去，然後跟它咖啡汁稍微拌一拌。甜品就是要加點冰，那個整體的感覺吃起來完全不一樣。咖啡口味冰，哇，很像那個Ban Phang遇到咖啡蛇，我覺得非常的棒，超好吃的。這個算是我半夜會來吃的甜品。其實我真的很不懂吃甜品，不過甜品能讓我一直來吃的，我是覺得我很想推薦給大家。那詳細的地址我會分享在上面，大家有興趣的話可以自己過來看看吃早餐，每次住飯店最愛的環節就是吃早餐。不過呢，我剛去跑了一圈它的早餐，選項不是很多，拿的人太多了，然後食物很快就沒了呢，然後再加上選擇其實粵式的比較多那西式的都煎蛋呢，我覺得它煎的有點油，因為它畢竟人太多，它就這樣。啪！你重點是1份只有1顆，有點麻煩呐。不多說，沒什麼好介紹的，我們吃飽，等一下去海邊。好啦，去海邊之前，先帶各位來看一下這邊比較有名的一個廟，它叫做婆納加占婆塔。然後呢，它的門票非常便宜，1張是1萬塊，我跟攝影師2個人，2萬越南盾。好，那我們進去看看吧。
好啦，走进来啦。它这边外观现在目前看起来有点像是那个柬埔寨的概念，有那种吴哥窟的感觉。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同一个体系，因为我对这方面不是很懂。我们先进来看看吧。哎，这个有牛哎，哎，这牛的表情，你看。来，我带各位去看个妹子。哦不，我们是去附近绕绕，不是看妹子。这里现在韩国的游客很多哎。哦，我懂，我们懂，我们不是来看妹子的，我们是来拍照的，哦对吧？我们认真一点，我们拍点古迹好不好？对不对？这也不知道什么东西，反正一个牌匾，啊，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喂，这个牌是写中文哎。念一下好了，天山，完蛋了，字不见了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里面，我们还是要认真介绍一下，不要失我们频道的特色。好了，反正这里就是一个古迹，然后一个占婆文化。走啦，我们去庙外面吃一点东西，然后就准备回饭店check out，走吧。OK， 说到这个煎饼啊，其实越南蛮多地方有的哦，在芽庄它叫板杆。它表皮脆脆，里面的那个吸满，因为它毕竟是面糊的东西，面糊吸满了满满的鱼露，甜甜的酱汁，吃起来真的很爽，非常推荐，好吃。OK， 吃完那个煎饼，我们现在到海边，这里是 Four Seasons 餐厅。那晚上呢，旁边是 Happy Beach。Happy Beach 就是那边，好，它现在没有开，它晚上就是酒吧，然后放一堆懒人沙发在这边，啪，然后一堆人就这样，然后抽着水烟。OK， 那我们直接下去看看海滩大概长怎么样。从这边这个 Four Seasons 这个餐厅，这边有一个楼梯走下来，马上就能看到它的海。这边就是 Happy Beach， 然后 logo Happy Beach， 啊，然后它就会在这边摆那个懒人沙发，然后你就可以在这边喝 cocktail 啊，喝一点啤酒啊，然后就坐在这边看海。晚上还会有 DJ 啊，现场帮你打碟，你就会觉得这边啊非常的 chill。因为台湾这类的环境，我觉得相对比较少，不然就是坐在像 Four Seasons 这种室内餐厅。有时候工作忙碌的时候，你就是想要找个地方静一静，那这边我觉得蛮适合你的。各位有没有看到那个海的对面？那个海的对面是 Vinpearl 集团。Vinpearl 是在越南算是 Vingroup 集团底下的一个子公司啊。那它在那边有盖一个游乐园，就是所谓的芽庄珍珠岛乐园。那它里面就是会有一些滑轨车啊、游乐设施啊，有水上的也有陆地的。哦，这边晚上可以看到对面摩天轮点灯的样子，我觉得不错。如果各位来这里，可以欣赏美景、海景，再加上一些灯光，棒，推荐。好，我们现在进来 Four Seasons 吃饭。然后呢，你看它的海鲜，这是一个海鲜拼盘，很大这个蛤蜊大成这样。然后章鱼，又是章鱼，这到底吃了多少章鱼？然后一整只螃蟹，哇，很爽。然后还有一个越南的那个沙拉，挺不错的，很棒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。那喜欢我的影片呢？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好啦，关注 KZ， 带你看更多的越南。拜拜。